疫情之后，海南的候鸟们突然转性了，发生了惊人的变化。开始做生意。最近让我不可思议的是，以前跳广场舞的大爷大妈开始出摊了，操着东北口音的大叔卖起了烤肠，开老头乐的阿婆也学着本地人进景区开始接送游客，路上会莫名被大妈拦住问我要不要租房。景点没游客，有的甚至倒闭了。春节刚过，各大景区基本都凉了。往年春节过后，各地过冬的候鸟才开始浪，只要是海南知名景区挨个逛，使劲嗨就好了。现在就连耗资1600亿的海花岛，游客大大缩水，甚至屯山县的鹿园因没什么游客，都懒得收门票。3. 减少生活开支。现在热门过冬城市，各种大型商超人越来越少，很多商家也被迫停业了，去菜市场讨价还价的人越来越多。过年有衣服穿也不买新的了，能在家吃绝不下馆子。往年包吃包住的候鸟也开始在外面租房子做饭，学着网购和用买菜软件购物来减少生活开支。4. 不再沉迷于大海。往年只要是海岛冬季，海边候鸟永远都是人山人海，赶海场地更是火热。疫情后，丹灶有名的赶海圣地鹅曼镇火山公园差点被我俩包场。我们竟然做到了稀有的海参和怪鱼。最让我费解的是，候鸟的退休金并没有减少，但疫情后为什么感觉大家手头都很紧呢？让人有点担忧。不过感觉海南当地人并没有什么变化，还是吃着槟榔，叼着烟，穿着拖鞋，开着车。想听海南真实情况的朋友记得关注我，你想知道的在我这里都能找到答案。